对你这吃力肯定疼，好大一个，就这样吧，对。在里面长个硬的东西。给你修薄一点。这里，就这个地方疼的。对对。走路垫到就疼是吧？行，我知道了。这好大哦，这个。如果疼你就说啊。给你疼了啊，给你修干净一点。如果不修干净，用不了多久又疼了。修干净的话，时间管得长一点。有一点正常的啊，有一点没事啊。这个修过以后，你走路就不会疼了。差不多有黄豆那么大。有黄豆那么大。再有一点点是吧？快好了。特别硬。加完了，对，就这样。
再修一点。疼不疼？不疼。